师傅，这款做的是什么？这个雕的是元宝大财神啊，元宝大财神啊，这款很大呀，这款要多少啊？这个还没有打磨好。那有没有做好的成品嘛？有啊。那你看一下这款用金丝楠木雕的一路连胜，金丝楠木的呀。这款要多少啊？这个我雕了6天，只要1200。1200呀。旁边这个弥勒呢？这款雕的是元宝弥勒，这个我雕了8天，只要1600。1600啊，这个也不错。旁边这个是什么？这款是用金丝楠木雕的山羊开泰，这款只要2600。2600的呀。那你要哪一件呢？我要中间这个弥勒吧。行吧。